思想的阶梯，事上链，案例问答。59，在西语老师举例的餐食中，白饭或馒头、面包配上肉蛋奶，加上水果拼盘，看上去多健康均衡呀。可看得出来，西语老师不这么认为。请问这份饮食问题出在哪儿呢？要如何调配才是真健康均衡呢？西语答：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营养学问题，但总结出来又很简单，那就是每天摄入的营养与热量不导致体重持续增加，而体重最好保持在身高减105，高了您就要减少整体饮食数量。降低饮食数量主要是截断晚餐，过午不食，每天应至少感觉到一次饥饿感。饮食上，面、汁、水果尽量保证三缺一，但不建议长期缺一门，尤其是荤。我们的大脑细胞代谢70%依赖胆固醇来合成，植物没有脑与神经系统，自然体内也不含有滋养合成脑神经系统的元素蛋白。长期吃素的人，脑神经系统在老年时退化的是很快的，关节功能也不是很好，因为植物同样不用跑路。当然，如果您能早早地做到天人合一，坐忘天地，食气吞光，了悟生死，古稀作画，长虹管天，那不考虑老年也就没有妨碍了。读者问：您说饮食上要三缺一，那就不像我们平日里认为的主食、蔬菜、肉类、水果都要有，饮食越丰富越有营养了。细语答：食要均衡，但不在密集的一顿饭里，三餐或每天的饮食有一个偏重的主题，这样就不会让身体在密集的时间内形成三合营养炸弹。读者问：小时候我不爱或者不能吃好多东西，比如豆腐、生海蛎子、生的花生米、肥猪肉、辣椒等等好多，但是现在都能吃，有的是因为很想去尝试，有的是因为小时候的逞能或者说探索。为什么小时候好多都不愿意或者不能吃的，成年了都喜欢呢？而且我所知道好多人一辈子也不吃这些，我妈妈一辈子不能吃牛羊制品，有好些人就是不能吃香菜、葱花、大蒜等等，这些都是什么原因？细语答：所有食材都有其偏性，所以食药同源。有些人自身体质就有偏颇，所以耐不住食材的偏性，而随着体重的增加，耐受量会有所增加，随着时间自己体质也在改变。读者问：曾经4个月不吃固态食物，精神非常足，就是饭点观光柱照在身上，慢慢就不饿了，后面就无所谓了，挺喜欢那时候的心理状态，乐于助人，心中没有好坏，可是一吃东西神识就昏昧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可以继续不吃。细语答：个人对外物的自我定义与诠释决定与赋能了食物的影响力，你如何关键它，它就给你怎样的影响力。读者问：群里看到有同修说，食物里的生命能在煮熟后1个半小时内就没有了，所以要避免吃反复热的菜，这是真的吗？我经常周末会煮一大堆肉，然后分成小袋儿在冰箱冻着，每天吃一点儿，这样是不是很不健康？细语答：生命能我们认为有两种，就好像干电池分两种状态，充满电的和用完电的。在我们的化学家看来，有电和没电的电池，其化学有效成分是一样的。从物理学家看，都是同一块干电池。所以吃有电或没电的干电池，对身体应该作用是一样的。所以外国人吃凉的东西，烂炖的东西。其实细胞内的活性物质是有生命能的，在长时间反复加热过程中，其氧化、腐化、
有害化学重组都在发生。不过鉴于现在食物中自身防卫性毒素、化学残留、农药残留、寄生虫卵、细菌沾染等问题，适当的烹饪是必要的，而过度烹饪、反复加热、进食隔夜饭当然存在不必要的风险。读者问，可我经常吃隔夜饭菜，一般一周打包好几个便当，直接冷冻，要吃的早上拿出来，带到公司中午吃。细雨说，你能活着就成，别矫情。矫情人有矫情人的活法，那叫生活。你是活着，俩概念。你只要心宽，吃嘛嘛香，就 OK 了。别说你了，我妈还每天拿剩饭喂我呢，都给你热好了，殷切地看你吃完才放心，还不能省粮食。她那舌头早尝不出味儿了，更没听说过隔夜饭不能吃，她的记忆里只有饿死人的苦难时期。我吃的那不是隔夜饭，是她的爱，有毒没毒，都是我自己的心在定义。对于我，那就是爱的能量，是他这岁数能给出的全部的爱。不过吃完后拉肚子确实也经常发生，尤其是他味觉退化后做的菜，那叫一个咸，还抢着做饭，还看着你吃得多就高兴，有被需要、被认可的感觉。爱其实就是那心头的温暖，喉间的哽咽，眼眶里的湿润，彼此间生命的滋养。没那么多高大上的，我们相互陪伴走过生命，了无遗憾，彼此成就，这就是爱。